Hello， 大家好，我是雨珊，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过去呢，我们都是介绍设计师特地为屋主所打造的家。今天我想来点不一样的。这个空间呢，听说是设计师结合他多年来的经验，还有现在的趋势所打造出来的空间哦。让我们一起来欢迎设计师 Hank。Hello， 大家好。设计师你好。我进来这个空间觉得很特别，是谁的家啊？这其实是我们那个公司的办公室，然后还有展示间这样子。展示间很漂亮哎，为什么想要打造这样的空间呢、啊？主要设计公司只要一个洽谈桌，那再来就是办公空间就可以了。那我觉得这样的消费者其实来的时候，他们也没办法知道说这间公司它的工法到底如何，对，那品质如何，就是好像只能用想象的，对，然后跟实际上是不是会有点落差？嗯哼，那这样子就是你们在这个地方做。这样的空间就可以让业主们呢直接看到哦，原来设计出来是长这样子，嗯、就不会在3D 图跟他最后完工的时候你们理念上有落差，对不对？嗯，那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整个空间这边的配置吗？我们这边来讲的话，其实是一个新成屋的空屋，它是一个挑高6米，那我们切分成两部分，上面的话就是我们的办公空间，那一楼的话就是我们的展示空间。挑高六米，那一楼这边你是做几米啊？我们一楼的话就是留到2.4米的高度。哎，2.4米其实没有觉得是2.4米，反而觉得它更高哎。对，其实主要是这样，现在大部分可以接受的高度大概是在2.7米左右、嗯，那就是所谓我们讲天花板的高层。嗯，对。但是有时候因为梁柱的关系啊，我们会刻意的把一些高度降低。啊。那屋主他们都会觉得说啊，我空间这么高，怎么把它降到这么低，会觉得压迫。所以我们就是刚好这样子利用。上下都可以刚好站立的状态下之后，让楼下做到一个最低的接受值。哦，因为通常可能是觉得楼下比较有压迫，对，然后把高度留给楼上了。嗯，但是其实楼上楼下都可以做一个很平衡的高度。哦，原来如此。我们这个空间的话就是20平的空间，那选择这样的坪数也是因为现在主要大概20到30平是我们北部常见到的一个建商的一个产品格局。对对，那我们希望在这样的空间里面也可以达到一个有公共区域。那餐厨空间、卧房，甚至还有更衣室加卫浴的一个空间，让消费者来的时候可以体验到，然后实际感受到这样空间的氛围。我有看到设计师这边的空间都是利用黑、灰、白三个颜色去做主轴，然后我也看到客厅跟餐厅这边部分都是用开放式的空间、嗯，其实从外面这样看起来很有穿透力、嗯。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请设计师一个一个空间来跟我们介绍。设计师，那玄关的部分你可以展示给业主们什么？哦，其实玄关的话，大家都希望说有一个落成区。那我们这边也利用地坪的不同的材质的交界，那让人家感受到说我们玄关的这个差异性。那也可以做一个空间的区隔、嗯。是。那当然，我们也巧妙的利用楼梯的这地方当成一个穿鞋椅，所以有一个伪玄关的感觉。哎、啊欸，那我刚刚发现。这边的设计是不是好像没有像其他空间有正常的就是客厅啊、餐厅这样的地方？但我还是有看到就是有椅子跟电视墙哎、欸，那设计师把这个空间放到哪里去了？其实科技在进步，那人的生活习惯和一些方式也都在改变。其实有越来越多的消费者他们其实可以接受，比方说客厅不放电视、嗯，或者是不放沙发，那改由单椅的方式来呈现公共空间。在这边其实我们也是刻意的希望说把这个客厅的方式弱化。那主要我们把重点放在餐厅，也是希望说其实餐厅才有可能是我们人员家庭成员中的互动最重要的地方。比方说妈妈在煮饭，那爸爸可以坐在椅子上滑手机，那小朋友可以在那边写功课。对，那早期大家会觉得说每个空间都是封闭的空间，那妈妈很辛苦的在这个厨房里面煮饭，就没有人理他，因为妈妈就是这么辛苦，就会以前会有这种状况。没错没错，对，因为其实餐桌大家想说就是吃饭的地方，但其实没有，因为餐桌的高度呢是我们最舒服的坐姿跟高度，所以呢小朋友在上面写功课，或者是大人要在上面办公，其实餐桌有非常多的功能，如果你把这个地方强化的话，它就可以更达成我刚刚讲到的多功能的空间、嗯、对，总之我们现在在厨房的时候，我看到这个中岛，哎，这个食材很特别、欸，我就想问，这种不会卡脏东西吗？它的凹凸面比较多哎、欸。其实如果讲凹凸面比较多来讲的话，它当然会比较容易卡一些比较细微的啦。是。但是其实，在清洁上其实也很好清洁。像我们中岛常常在做的话，就是比方说，女主人呢、啊，他们可以在这边做一些烹饪啊，或者是比方说擀面之类的啊。嗯嗯。对，那真拿菜刀，其实在这种都 OK。
所以其实这一种食材也可以选择作为中岛的菜式。嗯，没错，学到了，很特别。总监，中岛有很多人会在这边做水路的设计，嗯，那你对这个你有什么想法？哦，当然空间许可的话，其实有一个小洗碗盆会更适用，因为有时候在里面简单的做轻食，或是像那种早餐吧等等的话，都很方便使用。那当然有时候会受限空间的一些，比方说挤排水的地方适不适合啦，啊，或者是要比较大的成本等等的，那都会在考量因素。而且如果挖下去一个洗手槽的话，那下面其实完全就不能做收纳了，收纳空间就变得很小。嗯，对。但是是不是其实中岛在设计师的理念里面，它有不一样的功能啊？嗯，其实我们常常把这个中岛连接的餐桌一起做设计，那也是希望说比较大的餐桌，其实在家庭成员的人员增加，或者是比较亲朋好友来的时候，也可以比较有大的空间可以使用。对，那也可以当成一个空间凝聚的一个地方。其实现在看到的是三个、六个，其实你这边没有把它做粘死的话，把它拉开，还是可以再多一两个位置。没错，所以家里面只要有人结婚啊、生小孩，这个空间要变多都没有问题。对，弹性。接下来呢，看到后面这个空间，厨房不锈钢也是你们一直以来用的材质吗？对。可是不锈钢不是很容易被刮花吗？为什么会选这个材质啊？其实我们这边也因为是展示间，那我们也希望实际让客人知道说，真正使用的状态会是怎样子。所以其实你这样看，当然还是有一些使用的花纹啊，因为我们，真的有在使用哈。我们自己同仁也很喜欢在这边去做一些煎牛排啊，清洗基本上 OK。那当然就是我们讲刮花这件事情会比较辛苦啦，就是要维护。那我们自己也因为有在用，有在维护，那我们也希望呈现给消费者说，其实你不用太担心这种材质到底好不好用，好不好照顾这样子。那你说除了这个材质是你们比较习惯用了，那我有没有别的东西可以选？像我们厨具来讲的话，我们这边也因为是展示间，所以我们也做了一些手把的东西，让客人可以方便挑选。这个我现在是在百货公司吗？任君挑选。对，这边是有什么？是主要这边都是一些橱柜的一些门把。对，那这样直接挑选也是因为我们挑一些比较好看的，然后我们常常用的，让客人可以直接看就可以直接选了，也不用说再看照片，然后不用用想象，看不出所以然，现场就可以直接让你比对你想要的材质，跟它搭上去到底适不适合。但是因为手把要配材质嘛，那我要怎么去看挑选其他的材料面？材料的话，当然我们在这边也会有我们一些板材的一些建材的展示，对。方便消费者可以在讨论图面的时候就可以一起挑选这样子，所以这边所有的材质呢，都是所有的柜体啊，或是桌面都可以去选选看、摸摸看，没错。然后还刚刚看到那些金属的手把、木质的手把，其实就可以直接拿来这边对一对，没错。到底你喜不喜欢、配不配你们家的风格？是不是总监，我觉得这个电器柜你弄得很漂亮哎，怎么那么刚好，就像砍进去完全的贴合哎。这边收纳做得很好哎，因为餐厨空间其实不外乎最重要就是各种东西的收纳，比方说电器设备，是或者一些干粮备品等等的。那我们都希望说，在餐厨空间我们可以把它做有效的分类，那并且可以大家在自己该有的地方。干粮空间，对，像这边的话就是食品柜，对。什么？这里是好事多吗？这也太棒了吧！这个干粮我在家里，我被关一年应该都不会饿死，而且可以拉出来，好方便哦，这空间。我要做这个，总监之后帮我做这个，没问题。而且因为其实，在厨房旁边要很多收一些杂物的空间嘛，对不对？你看，好大哦！而且其实做的蛮深的，所有最脏最乱的东西，你就把它塞进去就对了。对。但是啊，我想问一个问题，在厨房旁边油烟这么多的，你弄白色不会很容易就是撩到一些黄黄的油渍吗？其实系统板材其实它现在已经很好清洁了，我们拿一般的湿抹布或是像那种魔术海绵其实都很好擦拭。那当然我们在厨房也会比较重视的一些油烟或者是一些耐脏污的一些材质。那像我们的房门啊和这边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就是用所谓现在的耐磨漆料。对，那我们手指在摸的时候就比较不会有脏污的产生。我忘记现在科技很发达了啦，东西的材质都越来越好。以前我们家里面真的是白色的门四周都会是灰灰的，对。然后可能过年过节的时候要这边要重新粉刷，但粉刷之后又会跟旁边不太一样，会有点落差。所以呢，现在连材质的选用都可以让你一劳永逸，白色你也不会害怕脏。对，那主要是这种漆料它有很多的颜色可以做选择，那可以根据不同的风格和家庭的配色去做改变。
哦，所以不管想要用什么颜色，你的脏手呢都脏不了我的墙壁的。这个展示间还有一个卧室，嗯、对不 对, 对？那我们去看一下卧室。好，哎，但我这边想跟雨珊分享一下，我们还有做一个比较实用的空间。哦，是什么？那我们就是运用在这个楼梯的下方啊，就是会做的这个储藏室。对，那我们会认为就是说，每个家庭不管家庭成员的多寡，或是储藏室的大小，我们尽量都可以在每个家庭一把规划一个储藏室，那可以满足更多的，比方说高尔夫球具啊，或者露营设备啊，或者是我们等等的一些大型储物行李箱之类的，那会比较好用。很棒哎，因为在出门之前呢，其实这些东西呢都不需要带到其他的空间，对，然后呢全部把它塞在这，要出门的时候在门口前面拿。是最方便的，而且这个空间很高级，哈利波特就是住这里，你知道吗？好，那接下来我们直接去看一下重要的卧房喽。哇，很大！那我们现在在主卧房的部分。那一开始总监呢有跟我们提到，是他在一楼的部分呢，把它做成是2.4米的高度。嗯，而且呢真的没有像我们刚刚前面提到的那种压迫感，嗯，竟然是蛮清爽而且蛮明亮的一个空间。嗯，那总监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主卧是怎么帮他们做空间的配置吗？卧房来讲，其实不外乎就是床，然后橱柜，然后收纳的衣服的地方。那我们这卧房来讲的话，空间也是以2.4米为主，嗯，但是呢有时候我们卧房会碰到一些梁柱，或者是像我们这边是有一些空调设备的关系，所以我们又再把它降低了，所以在这边讲其实大概是2.1米。嗯，可是呢我们把它跟床的位置做一个切开，不要直接压在床上，其实在视觉上也不会感觉到那么的压迫而且不舒服。它是也有空间区隔的功能啦。对，那卧房的部分我们的话也是拿系统橱柜来整合这个书桌兼具化妆桌的功能。这个高度其实很舒服哎，欸，对，就是标准符合人体工学，大概离地75公分左右啊，嗯，跟餐桌差不多高度，没错，对对，没错。哦，那上面的柜体其实看起来，因为好像没有其他吊挂的地方，看起来很简洁。要满足收纳，但是又不想要有压迫感，所以我们就会运用像这样比较是吊柜，那而且刻意的不顶天立地，让它是有点悬空的方式。这样的话，我们看起来会比较轻盈，那量体感也比较不会那么的重。然后我刚才看到啊，这个床很特别，这个旁边这个扣子是要干嘛的？哦，我们这个床其实当然展示间的需求，所以它其实是我们第二个洽谈区。把这个床收上去了以后呢，它就会有一个书桌可以拉出来，变成我们第二个洽谈区这样子。你说只有美剧会出现的那种掀起来的床吗？对对对对对。哦，原来现在多功能室已经不是只有在外面嘞，房间还可以多功能哦。没错，对。哦，好棒的设计哦，嗯，这样子就可以多偷了一个空间出来。没错。那接下来我去看一下我最喜欢的那个更衣室。虽然这个更衣室它并不是非常的大，但是我们也在这样的空间里面满足到了各种的收纳需求，比方说像是悬挂式的方式，还有折叠，那还有一些饰品的摆放。那当然我们在这边的话也会有一些特殊的一些展示五金啊，可以满足女主人他们可以收纳一些戒指啊、一袋饰品等等的收纳。确定只有女主人吗？这边明明看到都是放男主人的东西。嗯，一半一半。哦，两个人可以一起用，對對對，多功能的柜子。一起對對對。然后呢，下面有可以挂裤子的。对，这边也是挂裤架。嗯。像现在衣柜来讲的话，就是很多的一些五金配件，比方说像是比较实用的这种穿衣镜。穿衣镜。它可以转方向。哦。很厉害，我刚刚想说啊，这样子要怎么照？原来它可以这样子啦，对，可以转90度，好喜欢哦，真的是小空间大利用哎，而且真的做那种有一点点茶色的那种玻璃，嗯，然后可以让整个空间很有质感，然后很有穿透性，比较有精品柜的感觉。对，那我们看到另外一边也是展示不一样，对不对？这边是开放式的吊衣空间，嗯，这边的话就是做开放式的方式，就是方便比方说比较常穿的衣服，那以吊挂为主这样子。但是设计师我想要问啊，就是我在这个空间展示间里面有看到很多的墙壁的材质，看像是这个是真的石头吗？这个来讲我们也是运用我们系统板材，那现在的系统板材其他的花色都非常的拟真，而且也非常有质感，它就可以做一些层次的搭配这样子。所以它不是真的石头，不是真的石头，它看起来跟摸起来都很像真的石头。哎，刚刚听他们同事说来这个展示间呢一定要来体验他们的厕所，他们厕所不止漂亮，是真的可以上的哦。我们直接进去看一下他们厕所，好漂亮哦！这个厕所真的很美耶，
很灵敏，很灵敏。设计师跟我们介绍一下厕所这个部分，你会怎么帮业主打造？ Okay. 嗯，那像现在新成屋来讲，很多建商都会把这个浴室跟厨房都做好，可是呢，很多消费他们就是说啊，瓷砖搭配的不好看。通常的那个建案附的瓷砖都很不喜欢的、欸，是不是换那个超麻烦的？会比较麻烦，因为一定整个就要打掉重做了，对。那现在你可以建议他们有什么样的方式？所以我们在这边也是想借由这样的方式，可以展示，就是说像我们现在的这种所谓的矿物涂料，它就是可以在不限任何底材，我们可以直接附着在它的瓷砖上面。所以是有解法的。对，没错。这个材质摸起来很舒服、欸。对对对，而且它不怕水。它不怕水，它可以在淋浴间使用。我又学到了一个了。所以如果你家的瓷砖很丑，又不想花大钱的话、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没错没错。其实看完整个展示空间呢，我觉得非常的棒，其实规划的很周到，而且很细致、最后呢，想要请问一下设计师，你希望业主们来到你这个空间之后，他们可以获得什么？我们希望借由展示间能够第一时间传达我们公司的一些标准工法，那以及一些设计上面常碰到的一些问题，或者是呈现的方式，那消费者不会只是在官方网站啊，或者是说在一些杂志上看到照片这种比较冷冰冰的东西。对，可以借由来到这个展示间看得到、摸得到，甚至是整体的空间氛围，让他们可以身临其境。那也是希望说这样子的方式的话，我们可以跟我们的业主一起讨论出属于他们自己的家这样子。所以呢，大家以后不用再用自己的脑袋去思考、去想象了，直接呢来到他们的设计的空间，直接用眼睛去看、身体去体验，就可以选择出你自己最喜欢的设计。谢谢设计师的分享，那我们幸福空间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